甜菜根为什么要拔起来？为什么？不知道是不是熟了，它已经长侧芽了，挖起来。侧芽了，要准备挖起来了。哦，看起来有一点点成果嘞。好，甜菜根回去好好处理一下。甜菜根哦，这样好好的拔出来，好好处理一下。一颗甜菜根。颗在那里，我今天摘了2颗，因为叶子已经甜菜根汤，配上蔬菜汤，看起来营养可口。猎犬是很厉害，追出去，追出去，冲进去。